香山车站位于台湾新竹市香山区台湾纵贯线内，目前为新竹市市定古迹，为台湾北部区域南下的最后一站。香山车站在1928年正式建起车站建筑，初名香山驿，是台湾目前唯一仅存的檜木造火车站。现在见到的每一根木头都是当年从阿里山运下来的良木，至今已有超过80年的历史。入母屋造式木造车站，屋顶形式也就是中国建筑法中的歇山顶作法，其特色是屋顶左右两端山墙部分再插出三角形等边宽的屋檐，是日式建筑所常见的形式。屋瓦则铺设日本瓦，建筑结构和形式和保安站类似。岛式月台两座，却具有古色古香的雨滴装置。香山车站曾因临近良好的港湾，而逐渐形成较具规模的聚落，道光年间成为竹塹地区的货物集散地。目前随着当年功能的丧失，成为甲种简易站，是一个缅怀旧时光台湾唯一的檜木木造车站。